末将见过王上。王上，这是在赏月吗？城中百姓有没有议论今日那场日食？城中热闹非凡，百姓大约都相信了将星一位的传言，还说末将不受神明待见，是大凶之兆。你相信吗？一派胡言。不过。 还真是难为国师了。小琪，你与本王说实话，是不是有其他的谣传？谣传，有一个就够了，多了，反而会让人觉得有些刻意了。小琪，本王还记得很多年前见过的那次日食。想都不用想，国师若知道此事，哼，定会说，末将自出现那日起。 就是一个极大的凶相。你何必说这种气话？并非是气话。末将只是实话实说罢了。明日朝会之上，就算天官署不上表，也会有别的大臣向王上谏言，虽不至于因为一场日食就逼王上赐死末将，但一定会向王上弹劾末将。 如果本王不同意，时势所迫，末将以为，王上不如早准备一份罢免我将位的诏书，免得朝堂之上给诸位大臣和国师留下一个画饼。小琪，你是不是不相信本王了？末将从未怀疑过王上。天机立国不久，此时朝堂之上若有动荡，与国不利。 亦不比从前。末将也不愿意看到王上受人所迫，还请王上三思。本王是不是很没有用？你是天机的君王，不该在意末将一个臣子的得失。本王从未当你是个臣子。末将还有一言：国师是心胸狭窄之人，私欲极重。王上日后对待国师。 需多加小心，王上，您快看月亮！你慌什么？月亮没了，王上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天狗食月，他们是在敲盆驱赶天狗。王上还是回寝宫吧。混账！让他们统统给我住手！是。 刚才你们在议论些什么？启禀王上，臣等在议论昨日的天象之事。那你们议出什么结果了吗？微臣有一事不明，今日为何不见齐将军上殿？你想说什么？启禀王上，微臣以为一天之内同时发生日食与月食，此乃世所未见之象。 王城之中尚且人心惶惶，王城之外是何景象，可想而知。王上，您应该给百姓一个交代。交代？那你们觉得本王该给百姓什么交代？此事事关齐将军，微臣不敢妄议。你们呢？ 齐将军昨夜递了一份奏表，自请回家思过，本王准了。你们觉得呢？这个交代可够了吗？够了吗？
相决断。